你哪里人啊？温州人。啊，听说你们那一旦办手术就可以娶个老婆是吗？现在不行了。现在我们家里得有马有豹有虎有狮才能娶得到老婆呢。哦，那也有点变化。那你们现在家里都有彩电看吗？没有，我们家里挂的都是黑的电视。那电风扇总该有吧？也没有，就我妈家里还有一个祖传的电风扇，放家里还舍不得用呢。那录音机呢？你们都不跟我们通商，我们哪里买得到这么高端的东西？那也是的，真希望你们以后能多去我们那边开开眼界。温州离浙江远不远？不远，楼上下来就是了。哦，那地方也不大。温州都通电话了没有？没有电话。那平常跟亲戚朋友是怎么联系的呢？靠语音嘛。语音？那就是用嘴巴喊咯。差不多，有时候怕对方听不到也要喊的。哦，那你们那还吃得上田鼠吗？没得吃，田里都找不到呢。那平常一个月能发多少工资啊？没人给我们发工资，我们都自己干自己的。那平常几个月去逛一次街？逛街？我都快一年没逛过街了。那也是的，是因为没钱吧？差不多，我都快想不起来钱长什么颜色了。太可怜了你们。哎呦我的妈！